注意看，这是一段来自洛圣都阿 sa 的地面视角。以前我们总笑话加州的阿 sa 排场太大，就如同婚车队一般，于是便有不少小伙伴认为摆脱一对洛圣都的阿 sa 并不难。但事实真的如此吗？今天我们通过阿 sa 的第一视角来看看他们的技术是否像想象的那般不堪。警灯一开，悠哉悠哉，赶快去拿纸，蹲下就开始。欢迎收看《最后的自由》，讲美国老哥最后的自由。现在 CHP 加州婚车队的阿 sa 雷耶斯开着一辆无标识警车在110号高速上巡逻时，发现前方有一辆跑得飞快的 SUV， 雷达显示他在这条限速105公里的道路上开到了160公里每小时，跑得正欢的他根本没想到会有便衣在身后，跟上之后阿 sa 立刻开灯，示意老哥靠边停车。Take the next exit. Take the next exit. Stay in the 30 lane. To the left. 这大城市的阿 sa 就是不一样，他们还有扩音器。阿 sa 指挥着老哥离开高速找地方停车，但看似乖巧的老哥却一直带着阿 sa 在兜圈子。被老哥带着绕了1分多钟，匹配的保护时间已经结束，阿 sa 也逐渐失去了耐心。这个速度他已经可以上去贴贴了，于是他对老哥发出了最后警告。Make a right. Make a right. 老哥用一个加速和色盲模式向阿 sa 的命令做出了回应。看来在思考了1分多钟后，老哥还是担心计时下班。对于这个答案，阿 sa 心里早就已经有了预期，氛围灯全开，紧紧跟在老哥车后。尽管如此，再次打开色盲模式的老哥依旧险些撞到了 NPC。和直升机视角的一带而过不同，这地面视角看上去要显得更加惊险。不过这个小插曲并没有影响到老哥发挥，准备再次回到高速的他，从匝道就已经开始加速，一脚底板油下去，强悍的动力叫阿 sa 也有些跟不住。相信已经有不少小伙伴认出了老哥所驾驶的这辆车，这就是传说中的玉皇大帝凯迪拉克凯雷德。这辆车的基础款就搭载6.2自吸 V8 发动机，最大马力420，100公里提速仅需6.2秒，而超过5.4米的车长，老哥居然还能在车流之中左右穿梭，可见其技术确实了得。只是简短的一波操作就能看出来，这老哥不仅能在密集的车流之中左突右窜，还能完美的将多条高速线路贯穿，哪怕是面对这样狭窄的匝道，他也能操作一番。可见这位老哥不仅是车技不简单，这八字的硬度也是非同一般。再次来到高速的老哥直接开钻，要是阿 sa 稍不留神，恐怕就得当场下班。面对路上如此密集的车流，老哥的时速依旧突破了180公里每小时。面对这般凶猛的老哥和这辆霸气的凯雷德，阿 sa 也是丝毫不落下风。虽说有着加州婚车队的称号，但别忘了要能跟得住才能被称为婚车队。此刻的两人战得震撼，一时间难分胜负。趁现在让我们来看一下两人的战力表。好，两人的实力竟旗鼓相当，难怪战得如此难舍难分。但这里可是洛圣都，阿 sa 才不会玩什么单挑的小儿科。阿 sa 的这一嗓子才刚喊完，就看见老哥趁转弯时扔出了一个塑料袋，于是他连忙向总台汇报。They just threw out a pink bag on the transition road. Landed on the right shoulder. Waiting to check that. 这明显就是老哥拉扯了一番之后没有必胜的信心，所以趁着这个机会毁灭物证。但他没想到如此隐蔽的动作还是被阿 sa 瞧得清清楚楚。不仅如此，阿 sa 刚才所呼叫的队友可不是一般人，而是天上的直升机。因为按照老哥的车速，就算来一队地面部队，也只会给晚高峰造成更大的压力，到时候就真成婚车队了。而此时老哥借助车流钻了一个车缝，只是一个操作便拉开了距离。接着趁阿 sa 还没有跟上来，就走了右侧的匝道。但他所积累的优势并不足以将阿 sa 甩掉。面对实力强劲的阿 sa， 平时看最后的自由学的招式好像并没有奏效，而时间拖得越久，对老哥来说就越不妙。一旦直升机赶到，那结局自然不出所料。不知道老哥的这一招是跟往期的哪位大佬学的，不断的上匝道再回高速，而期间恰好有一个路口可以让他打开色盲模式拼八字，阿 sa 则不得不带一脚刹车。这是这样此消彼长，居然还真就叫他和阿 sa 拉开了距离。看来他即将摆脱阿 sa， 获得足浴自由。其实想足浴自由也不需要这么麻烦，不妨试试了解 Z6 软硅胶按摩泡脚桶，泡着脚丫按着摩，气血通畅真快活。再看后台好评多到没话说，看来这把老哥枭雄稳坐，以前泡脚老哥直呼受不了，水温忽冷忽热真煎熬。如今妙借一键35到48度恒温设计桥，泡脚再也不烦恼。这
软硅胶按摩垫还一点不硌脚，3段式足底按摩直接复刻人手，把淤堵的经络全打通，加高桶身，连小腿也能泡得到，泡完脚热乎乎的，开车都更稳了。还有流动活水配药包，足疗生意被抢得没地找，老哥泡完一身松，晚上入睡不用哄，底部滚轮一推超轻松，排水口一开，腰腿不好也能用，安全方面更可靠，升级 UV 管路杀菌，避免交叉感染，一家人轮着泡都放心。年货节活动已上线，名券到手超底价，还额外送60包泡脚药包，售后质保也齐全，自用送礼都体面。这位老哥虽然车技了得，但在细节上还需打磨。同样的方式他又来了一次，在领先距离不够的情况下，以为阿 Sa 看不见他下了高速，而凯雷德的车身太高，在撒刀的弯道处又不得不减速，这样一来，好不容易才领先出来的距离又被阿 Sa 轻松追回，而在高速上拉扯了这么久，根本无法摆脱阿 Sa。老哥也是选择换一张地图，到市区再较量一番，能让凯雷德放弃高速走小路。看来老哥很清楚，这位阿 Sa 的车技不在他之下，选择走市区也是希望利用更多的路口和 NPC 来限制阿 Sa 的发挥。而就在这个弯道，老哥又一次丢出一个黑色物品，如此隐蔽的动作，我回看了几次都没发现，却是被阿 Sa 捕捉得清清楚楚。1582 Lamford Street and Bonnie Beach. They threw another bag on the left side. 666能观察得这么仔细，还能清楚地向总裁描述具体位置，说明此刻的驾驶强度对他来说毫无压力。这阿 Sa 简直如同开挂一般，这怎么玩？在连续经过了多个路口后，老哥终于抓住了机会。虽然领先的距离并不多，但这还是第一次叫阿 Sa 看不见尾灯。而这片地区极为繁华，路口也是相当之多。此时的直升机还没有赶到，要是稍不留意，就有可能彻底跟丢。这关键时刻叫阿 Sa 心急如焚。可当他转过弯来时，却看见大幅度领先的老哥已经靠边停车，选择了汽车跑路。这是没油了，还是已经到会所了？明明这时才刚刚建立起优势，要是再多转几个弯，阿 Sa 想跟只怕都没有那么容易。这老哥偏偏在最有希望的时候选择了放弃，用行动诠释了什么叫做选择大于努力。可惜了，空有这一身车技。不过此刻的阿 Sa 也有些尴尬，对方有3个人，而他却是一位队友都没有。Where'd they go? Okay. Where they at? Where they at? Are they back there? Yes. No, I don't think so. I No? don't think so. Okay, you guys go inside. Go inside, please. 为了安全起见，他并不打算追这3人，而是将几人的外貌特征和逃跑的方向共享给了队友。他则守住这辆凯雷德，等候其他人的支援。条件没，一个合格的阿 Sa 永远都不会孤身犯险。对这辆凯雷德搜查了一番之后，并没有什么收获。阿 Sa 也索性懒得折腾，等了几分钟，队友终于赶来。他们按照阿 Sa 所说，找到了老哥丢弃的2样物品，粉色袋子里装的是管制药品，至于那个黑色的物体是一把 biu。阿 Sa 随后便对几位老哥开启了大范围搜捕。在直升机的协助下，几人下车跑路后的第15分钟，几位队友根据阿 Sa 所提供的信息有了收获。他们抓到了一位穿着相仿的老哥，再结合刚才亲眼目睹的 NPC 作为人证，确定眼前这位老哥就是刚才逃跑的3人之一。可老哥表示他只是乘客，既不是他开的车，他也不认识另外2人。加上老哥喝得醉醺醺的，身上没有任何可以证明身份的物品，一时间阿 Sa 们拿他没有任何办法，只能先将他带回局里拘留。而在聊天中得知，这位老哥润到美国没多久就被抓进去关了4个月，才刚放出来。得知现在又要被拘留了，老哥倒是显得十分平淡。而由于没有找到其他的证据，也没有找到另外2位老哥，案件没有办法进一步推动。阿 Sa 只能先将老哥带回去关几天再说。按照这种情况，要不了几天老哥又能重获自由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再次友情提醒各位，本视频为反面案例，请千万不要模仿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是最后的自由，我们有缘再会。